我跟你讲啊，没喝酒之前我是这个村的，喝了酒之后整个村都是我的，所以你来到我们这个村，你不要给我一一摇摇，不然我让你出不了这个村。像你这种土狗啊，只能在自己的地方大喊大叫，一看就是没见过什么世面的，去别的地方你尾巴都不敢摇下。我跟你说，你少在我面前跟我说那些东西来吓唬我。我跟你讲，喝酒你能喝多少，我白酒五斤半，啤酒随便灌，你又能喝多少啊？哈，三零 ？No， 无中止喝。你找吹牛啊你？那你又能喝多少呢？我，一斤？怎么可能干一斤呢、啊？一直喝，吹牛来干！你别笑。啊，这样演什么？看到吗？有人。